今天手把手教你把家里的中央空调变智能，并接入米家实现手机控制、语音控制。没问题，当前为制热模式。首先，在安装空调出风口之前，你需要买一个 VRF 中央空调控制器，价格700左右。机检方法你听我慢慢跟你说。VRF 控制器支持市面上大多数的中央空调，这边以海信为例，其他品牌机件示意图我放在了最后。首先拿出自带的通讯线，一头接控制器的 F1、F2，另一头接空调主板上的1跟2，然后在空调面板上装一个插座给 VRF 控制器供电。适配器的一头接上插座，另一头接上控制器的电源口，这样就完成了接线。然后我们打开米家 APP， 点击添加，这样会显示 VRF 中央空调控制器的图标。点击图标，选择 WiFi 并输入密码。连接成功后，点击搜索空调，等待扫描完成后，点击确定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就可以直接用手机和语音控制了。这里需要注意，所有的接线确保在断电的情况下进行，这是其他品牌的接线示意图，记不住的点赞收藏。